这边有家超市，我看看他们这有没有大罐的水，买点水。你好，你们家有那个大的桶装水吗？有啊。在哪里？有后边。在那后边是吧？我给点过来卖了。这后边有。买点桶装水，家里边水快喝完了。1桶吗？要3桶。3桶。是不是这个？对对对。多少钱一桶12。12哈。好。又买了一提酸奶，我那个酸奶快喝完了。看小郎朗有的喝。阿莫西。把它擦一下。3桶。我要不在这儿给它灌了再说吧，灌完再走，省得找不到地方弄。哇，轻点挂，轻点挂，这风大的，鞋我都要拖到里边，外边是不能拖。哎呀，好累，必须得这样闷在里边。我刚刚打听了一下，就问了一个专业搞改装的人，我们的房车是直接可以这样子使用的。我们这个地方，来郎朗，先让下。这个地方有一个按钮，它叫双电瓶隔离器。打开了之后，我的前车电源和后车的锂电就连通了。后面锂电就在给前面的电源在充电，所以说我在车里边是可以享受空调的。啊，除了它不能够制冷以外，我们在房车里边是可以享受空调的。嘿嘿嘿，怎么样？可以吧？外边刮它的风沙，我们在里边12伏空调开的，嘿嘿。开始灌水。我去，做的啥？正好喝完了，还挺能喝的。主要是这边太热了。说不喝水，这个身体也扛不住啊。这个时间段就必须得关着门，不然的话，这个车里边全是沙，全部灌到水里边了，都是沙。这个时候多么的体现出这个房车新风系统的好处啊！装一个新风系统，你就可以远离这些尘埃，在车里边也不会闷，对吧？我下辆车新风系统是必装的，必须得装。以后再来这样的带沙尘的天气的地方，整个玩起来就不会像现在这么的难受了。你看我们现在只能是开着空调，开着不制冷风的空调，在这里过日子了。这个关好了，把这桶放进去，放进去。
这插进去 ，OK 了，这就，唉，全部都弄好了，现在出去把这些垃圾丢了，就这。忘了把鞋放这边了，因为吹那个不制冷的空调还是热。你要是在里边不干事儿的话就还好，但是我在灌水的话还是热。过来把这个汽车发动了，还是吹这种冷风是最爽的了。啊，把这个垃圾给丢了。玉龙发信息给我说，他们又去玉石市场了，说过去逛逛。他们带狗狗洗澡没那么快驱狗，所以我现在呢过去找他们。我的左手边就是玉龙喀什河，因为河床很多地方都是干的嘛，有沙子。再加上现在的这种风沙天，这边更精彩，整个天空全是灰尘。天哪，回来得好好打一打身上的灰啊，不然的话全带进车里边了。哇呀，这边变天了，这风好大，吹的。我现在转过去的话，眼睛都睁不开。哇，沙子打到我的腿上都是疼的。我们走一圈，这两个居然回房车了。把这个给他拿过去，这给他拿过去。回来了，我们今天就不走了，说是住在这边。这边水管有水，就在我屁股后边就有个水管，还比较不错。好，我现在开始吹风，就这样吹着，看看搞成外循环，这样空气也有了，还带过滤效果。哎，回来家擦一下车，还是有灰，特别是开门的这些地方还是有灰。擦模式，刚过去半仙那儿也在那儿擦。哎呀，这个咋整哦？这可咋整哦？主要是这前边，还特别脏，一开门灰就进来了。刚才我脸上全是黑泥，我又去洗了个澡，洗个冷水澡。月龙刚刚过来叫我，说是去下边挖石头。我不太想去，我拒绝了。不知道他一会儿是不是和半仙一起去，还是他一个人去。反正你看那个帅哥的衣服就知道了，这边的风特别大，然后今天的沙尘天，简直没有办法在外面待，才洗的澡，不想回来再洗个澡。这种天气最适合的就是宅在家里边了。咱们现在又有了新的方法去躲避这个沙尘，在车里边是不需要开窗子的，所以说，在车里边待着还挺舒服的。哎，这两兄弟也没有带这个工具啊，不是空手过去吗？这咋能捡到石头呢？这边河滩都不知道被
来回挖了多少遍了。现在在上传视频，看一下，现在我们的这个电的话是13.1伏，13.1伏，满电状态就要13.2伏。现在也不知道用了多少电了，因为我们的库仑计是坏的。然后车内的温度一直是30度左右，一直是30度左右，还可以，就是这样的天气闷到这个车里边，并不会特别的难受。看小当当睡的是挺舒服的。就我们这样的方法的话，只要不是这个再热一点的这种天的话，在这样的天气，能做到把所有的门窗全部关了，然后人在车里边生活没有问题，还可以，就是不知道这个耗电怎么样，因为现在也看不到这个电量到底耗了多少。哎呀，这是啥意思？伸懒腰呢？把视频的事儿弄完了，我现在准备出去逛一逛。我想去这些玉石市场买一把手电筒，我看看有没有这边有没有手电卖，因为我缺一把这种专门看石头的强光手电。厚厚一层灰。现在风沙没有那么大了，要舒服点了。随便找一家问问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，你们这有手电筒卖没有啊？手电里边有一个。啊？里边有一个。哪家？你看那个嘉禾玉器。嘉禾玉器是吧？好嘞，好嘞，谢谢啊。咱们去买一把手电筒，这样去买玉的时候专业点。现在要好多了，这个感觉沙尘没有那么的大了，很尴尬嘛。嘉禾玉器，这居然关门了，我问问隔壁他们家有没有？哎，你好，我想问问你们家有没有那个手电筒卖啊？手电筒卖的吗？啊？卖的手电筒？没有。没有啊。他们旁边这家有。但是关门了。啊，就这。关门了啊。哦，那不知道。那还有没有别家有吗？不知道，不清楚了。哦，好嘞，好，谢谢啊。啊，没事。买把手电筒有那么艰难吗？我觉得在这边没有买东西不艰难的。照玉石的那个。那个小的没有。他那个我跟你讲，早晨那个和田玉那个大巴扎上有两家嘛3家那个女的卖的，玉石把各式各样的。玉石把扎。我准备过去买呢。是早上才有是吧？他是一般到10点钟、10点半左右才有人，一直到下午4点钟，一直都有人。哦，现在已经没了是吧？现在有的收摊了。7点。那个有个地方，你知道有个那个王母雕像那个喷水池呢，知道吧？那个地方不是有个巷子里面不是有好多人卖小子儿的吗？那有一个商店卖帽子的，卖什么，那里面啥都有。我就在那儿买的，最早的时候7块钱，多得很。厂已经关门了，过来之后啥也没了。但是我看看他说的那个喷水的是在哪吗？感觉好像就是在这个方向一直往前走，走到对面那边，好像是说是有个小巷子是专门卖小石头的，我们没去到过。一下保安说这个玉都城超市就有，看还开的没？还开的，问一下。你好，你这有手电筒卖没？有，你要哪种？就是小的聚光的那种。有。我看看。我看一看。
这么小啊？上电池的是吧？不是，我是拿一块塑料拿一块石头给你。用的时候啊，你要是这样子按的话啊，它是这个是验钞的啊，这个是那个啥啊，然后你就按这个就行了。按这个，你看啊，按着好。这是弱光，有时候你要强光的话打不出结构来。你看弱光呢，然后再按一下就是强光，然后再按一下是超强光，看到没有？整体打得通透。那除了这种还有那种，就是那种长一点的。有。那种。也有。看看那种。在这里。好嘞。啊，这直播的东西都有。你要便宜点的还是好一点的？好一点的是哪种嘛？多少钱？这个是。便宜一点的是哪种？多少钱？我都看一下吧。这个是70，这个是130的，是这种。后面，而且它的分量比较重，它后面还带个小尺子。来，我给你试一下啊。我们的产品啊，就是，哎呦，该进电瓶了，因为我这进回来没几天就卖完了。对，这个要亮得多。那个也亮。你可以对比一下它的亮光，但是那个贵一点。不过你要是一般的话，就用这种就行了。那个多少钱嘛？那个180。这个充电咋充呢？这个里面要取出电池，放在这上面充。买了个手电，凑合着用吧。这手电应该也比较差，但是它光亮就行了。光亮就行了，我都还没注意呢。它这个地方居然是个古代大地图。你看这个西域36国上面就标着呢，这是疏勒国，就在这个咱们现在的喀什地区啊。疏勒现在是疏勒县啊，以前的疏勒国，这是刹车国。邺城就是在他们的中间那个位置，然后皮三国，然后鱼糜国、精绝国、精绝古城就在这儿。